几位消防人员围在灰色轿车旁边，其中一人将手伸入车头，在里面来回摸索，到底在找什么？ 原来是这只小猫只比手掌大一点点，缩成一团躲在里面，被消防人员小心翼翼护在手上救出。其他队员都忍不住直呼可爱。要咬吗？特殊的救援任务是在29号上午南投埔里消防分队，当时队员正在进行车祸救援训练，这辆灰色轿车开进来寻求支援。上班途中有听到引擎盖里面有发生异音，异音排除的时候发现一只小猫受困于引擎盖内，我们刚好利用车祸救援的器材将小猫取出。虽然车内寻猫不是消防队常规业务，消防人员还是立刻动手救援。它很小仔细用工具拆开引擎盖，一边检查一边搜索，总算找到小猫，没有受伤。而其实类似事件还不少见。保险杆里面来呢，还有像引擎的旁边，冬天的时候，有时候它比较容易跑进去。幸好这回车主及时发现小猫平安获救，后续也找到好心人家收养。华视新闻潘杨宗颖、周大祥南投报道。Hello， 我是雷亚。想要抢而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